房务部调查局今天举行局长交接典礼，由汪中一接任局长，前任局长王福林卸任之后转任国安会咨询委员。由于年底七合一选举将至，调查局将把查缉贿选列为主要工作项目。立法院周一召开教委会，有立委请来环团旁听核能议题，但却因遭阻在门外而爆发冲突。核安不确定性引发全民担忧，现又爆出核四微组体加压测试出现泄漏疑虑，环团批评台电只报喜不报忧。在马来西亚举办的世界杯拳赛，来自屏东莱益高中的两位女学生林于珊和叶惠慈分别参加51公斤组和45公斤组的赛事，打败俄罗斯好手以及地主国选手，双双获得金牌，也让国际对于台湾的泰拳实力惊艳。鸿海董事长郭台铭日前发豪语要买下待遇只有22K 的公司后再帮员工调薪，但却遭旗下子公司员工梁小花网路爆料。经过4天3夜找寻，群创表示找到梁小花本人，表示该员工误解公司续薪制度，用假名在网络上发表言论，对集团与总裁郭台铭造成的伤害深表遗憾，并已亲自录音向郭总裁致歉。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